息的武器。眼前看到的是一件被警方扣押下来的军用武备箱，是这位大哥花了350美元淘来的。开箱前他先掂了掂，接下来到了激动人心的时刻。开箱刚掀开点缝，大哥就感觉事情不对劲，里面空空如也，只有发霉了的面板。没关系，还有第二个箱子。打开一瞅，除了发霉的面板，还有一个包裹非常严实的盒子。拆开包装，这重量这触感，老哥推断这是个炸弹。这里是美国的迈阿密国际机场，这里每月都有上千个无人认领的行李箱，机场会对这些行李进行为期6个月的保管，一旦超过保管期限还没有人认领，就会被拿去进行公开拍卖。当然，这项拍卖是合法的。大佬夫妇一眼就相中了这个棕色手提箱，妻子曾经在商场当过一阵子奢侈品专柜的柜姐，这个手提箱妻子一看就知道是奢侈品，价格肯定不菲。大哥今天也是直冲盲盒区，经过这么多期，他已经有了一定的经验。很多外表看起来靓丽的行李箱，大多都是年轻人的，包裹里肯定没什么好东西，真正有价值的都是那些外表看起来不起眼的。他相中了这个红色行李箱，大哥掂了一下，很沉，说不定里头有什么值钱的玩意儿。马克上次在金子上栽了跟头，他决定这次绝不在表面功夫上犯错误。这是一套狩猎复合弓，马克的心理价格在100美金左右。拍卖正式开始，第一件拍卖的物品正是马克看上的红黑相间行李箱。大家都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物品都是50美元起拍。为了保守起见，大家都是按15、25的向上加。马克最后以150美元的价格收入囊中。第二件拍卖品还是一个行李包，大佬妻子认为这个看起来平平无奇的黑包是个名牌，单箱子的零售价就达到200美元。大佬最终用300美元拿下，不管是亏还是赚，气势一定要到位。下面登场的是马克看中的狩猎复合弓，他没想到箱中的这套复合弓这么受欢迎。马克因为不懂一直在犹豫，但大马克看到大佬夫妇不停的追拍，心里下定了主意。但其实那俩人也只是在虚张声势。最后马克花了400美元拍下，价格比预想的高了2倍。大家猜一下，他最后是赚了还是亏了？终于轮到大佬妻子念念不忘的奢侈品箱包了。大佬以为只有女人才懂这些，没想到在场的大哥一个比一个猛，50美元起拍，大佬硬是花了10倍价格才拿下。接下来就是大家最期待的开盲盒环节了。就在刚才，大哥花了500美元从机场掏来一个奢侈品行李箱，是赔还是亏就在此一举了。打开后他懵了，怎么还玩包中包？难怪掂着那么沉，说不定主人是想隐藏什么好东西。首先看到了一双虎皮豹文鞋和一双臭袜子，老哥花了20分钟的时间在行李箱翻了又翻，里面除了脏衣服就是脏衣服，能找到一件干净的都算他赚了。最后实在是太嫌弃了，连擦手用的毛巾都给扔掉了。大佬夫妇也在开箱，打开后没有看到衣服，只看到几罐奶粉和几块尿布，放的全是婴儿用品。这把也不算完全亏，好歹赚到了一个奢侈品牌包。打开后夫妻俩更懵逼了，这是碰到血贩子了吗？10几双女士高跟鞋，东款下款都有。两人本以为这次又亏了，结果在外侧的小夹层里发现一个用泡泡纸包裹起来的重金属零件。大佬仔细观摩了一下，做工十分精良，也没有什么瑕疵。具体是什么，夫妻俩也不清楚，需要送给专业人士鉴定。马克也在开箱，他觉得自己都背那么久了，也该走运了吧。打开后一看，里面全是用报纸单独包裹起来的物品。众所周知，只有值钱的东西才会包装这么谨慎。马克异常激动，觉得自己肯定淘到了好东西，才高兴了不到半分钟就哭出来了。人生不就是起起落落落？粉嫩的小天使闹钟可还行，拆开发现全是小孩的玩具。现在只能期待狩猎复合弓了。这把复合弓配件很多，但让马克疑惑的是，无论自己怎么拉都拉不动，该不会只是个装饰品吧？到底是什么，只能找专业猎人来判定。这头老哥已经拖着军事武备箱来到古董店，店长拆开后发现是一个包装非常完整的潜望镜，并不是大哥认为的炸弹。店长说这个很常见，市场价格在300美元左右。倒是这2个箱子让人眼前一亮，仔细检查发现是2套军队用来装应急灯的箱子，灯泡用完一般就扔了，箱子遗留下来。从整体来看，箱子保存良好，还是具有收藏价值的，市场价大概1500美元一个。老哥这不赚了，2个就是3000美元，稳赚不赔。大佬带着金属零件找到朋友做了一个鉴定，对方告诉他这是一个黄铜制的6分仪，早先是牛顿发明的，一般用于航海，市场价也就100多美元。看来大佬这次是贵了。
马克带着复合弓找到了猎人，对方端详了下，说这东西比较罕见，100磅的拉力，除非是招野猪，否则平时根本用不上。至于价值方面，那么多的配件应该能卖个$1700左右，但是一般不会有人买，基本白给。这下马克真是哭笑不得，这到底算赔还是算赚？本期节目只有大哥自己一人盈利了。